长我也身为同学在这边金门日报社的社长，我大学的同学那他的先生也是我们同班同学好几位那1981年这个县长的弟弟也是我们这个同一个系统的他是我晚一届那我2000年的时候首次登陆金门那时候来这边做研究所以我很早就来到这边了跟这边其实也很有感情在2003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好像是不是在这里是在这个学校，不是在这个，忘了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好像在同一个地方不是是吧？还不是，那是可能另外一个地方那时候就是高一大的部举办这个金夏治安管理学术研讨会来的人真多那个时候见识到这个金门高粱的威力本来那个来的那一天第一天那个中国的公安跟台湾的警察在这里开会那他们刚来的时候这个挑东挑西这个问题一堆一喝了金门高粱什么都好这个所以威力很强这个我们知道那我们校长李校长也是我们政经所出身的那后来我翻到2008年刚好这是背后是洪校长主办的那我也这个负责一些杂志有一个金门大未来的高峰论坛那其实在这个论坛里面，其实有谈到一些的这个金门的愿景那所以那我也发表一些文章那这个是以前的这边的局长所以跟这边其实也有一些的渊源所以那个时候金门小三通之后我就开始关心金门了那我也知道小三通这边是觉得应该到这边才对这个我也知道那所以对这边其实是有一些的这个很多的这些关心然后这篇文章写的主要是那个时候李志峰县长要下台以前跟中央有一些的这个冲突那我就写了这篇文章怎么样让金门可以创造三赢这样的一篇短篇的文章所以这里面的其实很多的关键词，其实我就在想其实金门大学不管这个是不是要做，当然现在是希望能够做自主治理方案的一个推动但是重点其实在哪里？重点其实在这里，怎么样去提升大学竞争力那自主治理的这个方案其实主要也是让大学更有竞争力更能够有弹性、有自主性，自己就能够决定我觉得这个金门大学的特色在哪里？怎么样从这个特色里面发挥更大的这个功效那其实这个其实也牵涉到一个组织变革那组织变革其实最重要、最关键的部分，其实是在这个组织文化这个等一下我们会跟大家做一个报告那怎么样提升这个竞争力当然，其实最好的一个方式就是问题导向假设说这个我们金门大学现在的方向在哪里问题在哪里？我们希望往哪个地方去走当然包括我们金门大学的最开始最上端的就是我们的愿景是什么从这里我们去发展出怎么样才是健康的大学组织这个等一下我们都会做一个讨论那其实在这个变革的过程，其实有内部专家校长还有研发长，还有这个在座的院长甚至同学、老师，其实你们都是内部的专家当然也有外部的专家包括教育部高教师今天来了好几位还有联合大学校长也来了好几位这些都是外部的专家我们可以一起做诊断，说我们这个金门大学的特色在哪里那我们怎么样去让金门大学发挥更大的一个竞争力那是不是偏离这个也对也不对这边有这边的特色那当然最终就是说我们能不能在这个过程当中也能够提升组织的能力大学自我治理的能力那当然我们也希望能够吸引人才的投入那其实很多时候我一直感觉做研究也一样，实际的运作也是一样我们最重要就是说怎么样去创造一个议题用这个议题来整合让大学往提升竞争力的方向去走
啊，那这里其实是两个我觉得也是很不错的一个关键的一个也是愿景，那也可以是方案接下成功之路这是也是目前金门大学现在做的包括闽南文化包括成功大学我们也校长也一直在谈说，成功大学也是这个现在要去强调要去重视闽南文化的一个研究所以金门大学的愿景应该和金门是一致的那背后其实就是一个闽南文化跟一个生态岛背后其实这也是一个愿景那这个愿景其实这个是这是2年多前我记得这是2年多前我写的内容，现在其实还是适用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2008年12月那个时候有这么大的一个团队来到这边来跟金门一起共同来讨论金门大未来那个愿景在哪里然后我一直感觉那个愿景其实那个大未来其实还是非常好的一个内涵这是从开始就翻出了这些照片，看起来还觉得蛮有趣的那这是之前的主任秘书这一位背对的这是王维勇教授他会一直唱歌那这个是在这是在唱歌那这是大家在看什么？在看郑愁予诗，这是大师这是我结束了那我们就换下一个下一个就是主要就是我们过去在谈的这个是在那如果我讲的这个不足的地方我们主秘也在这里他可以做一些补充那这其实也是我们跟教育部合作的一个方案那这个方案其实非常重要也就是说希望我们大学未来能够有更多的自主权。那有更多的自主权的背后，其实也是代表他更健康，能够自己做自己该做的事，能够有很好的内控机制。那这个背景其实就是说我们其实也经过了一些发现有很多的老师很多的这个资源都会感觉说，奇怪，大学的有一些制度好像是有点僵化，不利学术的推动然后过去10年有这个大学教授治校的一个这个机制在那边运作，但是感觉效率很低，而且有利益冲突那况且现在国际竞争激烈大概每2-3个月就会有一个这个ranking 就是一个排名，大学排名就出来了大家都很重视这个排名虽然大家也知道这个排名其实不是很健康，但是你不重视又不行所以其实在这种前提之下那有一些比如说日本、韩国他们就开始推动所谓的法文化但是大学法文化推动又相当的在台湾相当不容易过去几年其实事实上也尝试推动，台湾也曾经尝试推动这个法人化不过好像这个阻力其实也蛮大的那这是背后就过去我们成功大学就跟教育部做了一个，其实背后这个就是一个行动计划就一面做一面沟通，一面发现问题。那我们看看这一套是不是真正能够解决问题那背后其实早期就是校长领导，那冯副校长其实主要最大的推手其实还是冯副校长对对对那我们就是说一起那很重要也是有教育部高教师的这个权力背后的支持所以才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进展那是现在的团队那现在团队其实也是一直在沟通一直在那目前的进度是希望先把这个牛肉性给做出来，就是把教授们关心的这个财务会计的系统能不能更有弹性，让老师有更大的空间，但是这个同时其实也要把内控机制给做好钱该花的要花，但是不能乱花就是说有弹性的过程当中，我们也要有一个内控的机制在那边所以这个背后的最终概念就是说self governance 自我治理自己有能力来管理自己，来治理自己。那背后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所以这个就是一个自主权的提升
那自主权提升之后啊，我们也要有一个克责性accountability 回应性大学对于社区、对于民众对于政府，其实也都有很大的一个回应性的一个责任是社会责任的一个展现。那为什么要做这个研究其实那时候的校长就感觉这就是一种组织变革因为也碰到了很多的问题在学校碰到很多问题，感觉说这个背后的源头问题其实就是一个治理机制的问题像我们经费核销的问题或者主秘经常有时候经常跟我讲说哇，他又要跑教育部又要跑教育部了所以如果有这个机制的话，变成我们可以不要跑教育部就是我们上面有一个自主治理委员会我们就可以让自主治理委员会共同来商议怎么样去这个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这是2007年，其实我们就严格讲起来，我们2007年就开始在做我这边就开始在做这个成大的这个组织再造对于成大真的是一个非常庞大的组织那怎么样让成大这么庞大的组织能够变得有效率能够变得更健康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些研究，然后在这其实也是关键的一年2009年的时候我们就成立了一个校长特别刺激委员会然后邀请了美国、加拿大、韩国香港大学校长提供学校变革的这个建言那就是主要是冯校长那个时候成立的那开了很多会开了这个将近1个礼拜的会议，到教育部来开会然后这2位也是非常重要的这个邀请的贵宾那也给了我们很重要的这个建言那会后最重要的建议就是说大家发现说中华民国国立大学有如政府部门般给大家很大的想象空间本来想说是僵化，后来想一想不好就批评自己不好所以把它拿掉了但是背后就是给大家有一个想象的空间那所以因为这样的问题，所以大家建议说，为了提高灵活性，我们就应该成立自主治理委员会这样的一个由来所以在2001月的时候就那时候的校长潘校长、洪校长陈建成主任现在是主秘就前往韩国所有大学了解他们自主化变革的过程那就知道说韩国所有大学为了进行法人化变革开了70几场的会议那我们已经开了大概30场左右那所以还是有40场要继续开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冗长的一个沟通过程那我们校长在黄校长现任的校长接任之后其实到各院去沟通，那也都有谈到说我们即将做这个所谓自主化的一个方案这是去韩国的这个照片那所有大学我感觉他们讲这个话真的是非常有雄心那也好像也是符合韩国人的这种剽悍的这个文化他们说大家讲说，所有大学不法人化只能够在韩国称霸，法人化之后有希望在世界称霸他们真的是很希望说有一天能够跻身世界一流大学那我相信我们金门大学如果愿意，如果想做有这个雄心，未来也有希望成为世界一流大学那韩国其实已经在去年的12月8号国会通过要做这个法人化的工作那今天我看到一个新闻那个韩国其实对于这个所有大学法人化舆论有一些批评批评什么？批评说他们未来会变得更有特权那其实这个是对这个是等于是对所有大学讲，这是一个好事情不是坏事情这个蛮有趣的然后这个大家也认识阿诺这个他是加州没有说你们听到他因为那个时候这个他还是当州长嘛，快下来了还是已经下来了那主要是这个让大家知道说这是加州大学的系统他其实他也是治理委员会的这个当然委员不过他是从来不出席的就是那加州大学当然就是美国最好的这个公立大学的一个系统那我们去看就是说其实这也是另外一个关键它的治理委员会是有高深入度跟透明度其实大家最担心的就是说不透明
治理委员会不透明啊，我们没有办法去掌握，我们没有办法，它可能变成太上皇啊。这个其实我们都有很多的啊，我们在沟通的过程当中，很多老师有很多不同的问题啊。那如果各位有兴趣，都可以上我们的网站上去看啊，就是说，那我们对这些问题的回应是什么？好，那其实大家啊有更多人关心，其实透明度自然而然其实就会更高。啊，那加州大学的这个他们的治理委员会不知心那定期开会，每年6次，每次2整个月所以这个工作其实也是相当的繁重那各位可以去想一想那我们也知道说，其实各个学校的这个校务会议其实都差不多那运作方式差不多都是怎么样，都是很没有效率很没有效率的原因就是一群人在一起开会那其实我们也试着想过未来这个其实。不管做不做，或者是什么时候要做这个大学自主治理方案这是一回事。那我们是不是要针对大学校务会议先来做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改造？就是也是我们可以去努力去思考的另外一个问题那这个是当然他们也有所谓的这个次委员会那每个月会另外安排这个时间。那这个治理委员就包括这一些。那比较有趣的是，他们老师是列席，没有投票权那没有投票权的原因是老师放弃的原因是说，他们不希望有所谓的利益冲突那这是这个参访加州大学治理委员会的这个照片那我们也邀请过这个UC Merced 校长江承谋来访问我们来跟他们也做了一些讨论他就讲加州大学若无治理委员会，他不愿意当校长因为他不想直接和政府打交道那当然这个加州有加州的问题那我其实也针对这个问题问了乔治亚大学的国立大学的校长问他美国公立大学如果没有治理委员会会是什么样的状况？他的回答也很有趣他跟我讲说回答完之后，他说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回答，但是我跟他回应说，其实他已经回答问题我一生未见过没有委员会的运作模式从1976年到今年都有治理委员会未曾有人建议放弃治理委员会的模式，让政府直接控制所以这个其实也是让大学强调学术自主独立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方法那去年4月就到伊利诺大学去参访那伊利诺大学它的一个跟我讲的几个重点包括治理委员会应该有适当的教育训练不过他们其实也有他们的一个问题他的问题是治理委员会有提名权集中于校长所以他们也发生了一些状况州长OK 州长所以他们也出了一些状况那后来他们觉得说有状况，所以总校长才坚持委员不能和学校主管直接接触这个是他们的一些问题那后来我们也这个就是我们咨询的一些对象是香港教育学院的副校长这是韩国首尔大学的校务会议的主席他们校务会议的主席跟校长是不同一个人那他等于是第2把手校长下来就是他。他们校务会议的主席是老师选的校务会议选的然后这是Georgia State 乔治亚州立大学的校长这是 UC Merced 大学的这个校长那这是这个Calgary 加拿大的大学的校长那这是我们的一些过去执行的一些期程就是2010年去年做的一些期程那事实上我们这个研究案是在去年7月的时候才正式开始那这之前其实我们已经做了很多的功课然后也参与了很多教育部的一些工作会议工作性的会议还有校内的工作会议那他这个是莫家豪莫副校长他来跟我们座谈那举办了一些座谈会那也邀请了这2位来跟我们举办座谈那这是其实我们在这过程当中后来我们也是针对各院，我们跟各院去做直接的沟通互动做说明这是文学院
那在文学院其实也蛮特别、蛮有趣的，就是说其实我们在这个去各学院沟通之前已经做了很多的功课写了很多的资料包括说这个自主化跟法人化有什么不一样那后来这个跟老师沟通，老师就还是一直在问这个问题，那我就觉得很奇怪，我们不是写的很多了，为什么都不去看？后来才知道老师太忙了，没有时间看，所以我回去就赶快写了一个就这么一个自主化跟法人化的比较表一目了然他们就懂了原来自主化跟法人化是不一样的让他们清楚，因为大家还是会很担心借着自主化是不是法人化又来了那这是在不同的学院沟通的状况这是在医学院这是在管院跟工学院不同的然后他也很有意思这个加拿大的校长很有意思维根哈顿那个他就谈到是说这个在治理委员会的委员要有3个标准来选一个就是说要他的 wisdom 他的智慧，一个是说要他认真工作，另外一个就是说他要很有钱所以这个是一个3个标准那我们在讨论的过程当中发现那个我们学校管院的代表很有意思很多学院他都觉得说这个做这个会不会很担心，然后管院觉得说做这个这个太少了，应该做的幅度应该要更大，应该要做法人化才对，不应该只做自主化。很有意思过程不同的学院有不同的看法那这也是这个不同学院这是现在我们的副校长和副校长之前的财政部长那目前是由整个自主方案主要是由他来负责那我们在去年12月28号也有很多的一些讨论然后我们跟会计跟财务也有一些讨论那也有跟学生也有一些讨论跟学生讨论也很有意思那时候冯务校长也在场跟很多学生在讨论，那学生最关心的就是学费了不过谈完了之后呢，学生其实感觉他们非常支持这个自主治理的这个方案那我们讲完了之后他们学生还舍不得离开还一直问问题说到底怎么做未来会怎么做所以学生很有兴趣这些学生都是学生会的代表大学部跟研究生的这个学生代表那这是跟我们学校的理学院的院长，这是前任的生科院的院长这是规划设计学院的院长那我们也有很深入的这个讨论这个是在这是今年1月5号在校务会议做报告这个也是很精彩，这次也是很精彩因为这是前3、4天才安排要做一个我们自主治理方案的一个进度报告那校长说要做报告的时候就有一位职员校务会议，这个是在校务会议，他就举手说不能报告为什么没有事先讲，是前2天就讲你就要报告校长很无助，后来就想一想好吧，我们就投票，就一投50几票赞成，3票反对，那就报告了所以这个其实也是学校另外一个问题校会有时候1、2个人他可以这个瘫痪整个这个会议的议程这个其实也是我们未来要去思考的问题，不是人的问题，而是这个制度的问题，我们重新做思考这是我们过去的前任的财务长那其实他在财会这个部分也是很专长就是我们在电子学院这一场其实也是很精彩精彩的原因是这是1月20号精彩的原因是1月12号11号我们在大学校长会议的时候做了报告，那第2天的这个报纸就出来了，说成大明年要上路了，他们就觉得很奇怪，怎么我们都不知道你就要上路了就跟他们解释没有啦，少了2个字，期待明年上路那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呢其实有4大理由，学术本来是独立的那其实我们也看到那校长可能国立大学校长必须要到立法院去备询那立法院备询就有可能怎么样，政治的手就会伸进来所以这个其实就是一个问题。那国际竞争刚刚我们也谈过了
课程啊，其实有这么一个有这么一个治理委员会的话，它其实跟社会结合的脉动会更紧密啊。那开放啊，其实我们也希望说啊，学校不是封闭的哈啊，老师啊他所关心的当然实验室很重要，但是这个社会其实更重要，他的实验室怎么样跟学校跟社会有一个连结，其实这个很重要。好，那自主啊，那当然还有很多的这个解释。是独立啊，自我也要有一些自觉啊。那当然，我们希望能够松绑啊。那大学事务、财务应该自主啊，才会有弹性啊。就是墨西哥大学，他就把自主当成他们的效益啊。那课责啊是对谁负责啊？背后其实有社会责任的概念在里面啊。那课责系统啊，其实啊，我们也希望说，这个当然教育部啊，高教师负责全国的高等教育。但是毕竟高等教育有170多所大学可能也管不了那么多那最重要就是说，那怎么样让大学更有弹性所以需要有一个中间有一个我们说有一个缓冲的一个系统所以国际竞争那怎么样能够在很有弹性的情况之下，能够吸引一流的老师、一流的学生来到金门这个其实也是一个我们考量一个重要的重点那国际化跟国际接轨，那我们也需要这样的一个设计那当然也要跟社会这个同步那自主治理其实背后其实就是有权利、有能力决定大学事务那我们金门大学其实我们自己最了解我们自己金门的特色在哪里。那我们也希望说如果成立自主治理委员会的时候，也能够根据学校的特色、金门的特色来发挥更大的一个发展的空间但治理的概念就是这种大学、民间、校园大家共同进行管理所以在2009年就建议成大成立自主治理委员会那最重要的重点其实就是这个中间多了一层那因为这个层，因为这一层，所以中央政府主要是教育部还有人事行政局还有一些单位可以把权力下放到这个地方所以以后我们主力就不用一天到晚跑台北跑教育部在这里就可以解决的问题，我们就在这里解决金门跑到台北也是好远然后这是基本的一个架构图那我们希望有这个自主治理委员会那有不同的成员代表任务那教育部有这个，所以教育部会授权人事行政局主计处会授权校务会授权校内也应该会有一些机制那目的我们是希望能够提升竞争力然后成功大学跟金门大学希望一起做那美国、英国、加拿大其实都已经有好几百年100-200年的历史那韩国大学也即将会做那自主治理委员会的组成大概会有这样职员、社会公正人士、产业、校友代表、教育部代表校长那不限中文和国籍这个是目前我们初步的一些规划那治理委员会有复议权那前提其实要做这个还是要经过目前的制度的设计，还是要经过校务会通过跟授权那自主治理委员会它的职权目前我们整理出来有授权的部分那有一位政大一位教授，行政法的教授德中的一个教授他就谈到在目前不修法的情况之下，会是一种隐性授权的方式来做执行那自主治理委员会的组成主要是有这些校务会代表教师会代表，刮服是这个人数那旁边这些是票数那目前是规划说校长提2倍的人数，校务会议来选任目前是这样的一个规划跟设计那这是加州大学的一个方式提供各位参考就好了因为国情不同那是伊利诺大学的一个方式那这是制度化跟法人化的一个有什么不一样其实这个是会是大家很 care 的地方包括身份那财务自主的部分主要就是说，如果说成立这个自主治理委员会的话，我们会有自己的一套稽核系统可能跟原来
目前的系统会有一些不一样。好，那我们已经完成了有一些项目那各位有兴趣可以上网我们已经有公开这个资讯那我们已经进了大概30场的这个会议那这是1月7号跟部长做简报所以我们这套东西其实也是获得了教育部的这个认同跟认可这是大学校会议的内容就是这一章的报道引起学校老师的一些很大的一个关心那这样其实也有好处让大家知道说原来有这个东西。很多老师其实他不会去，因为太忙，因为他不会去关心很多学校的事务所以因为这样的一个报道其实也让很多的这个老师开始关心说，到底这是怎么一回事？这是什么东西？那我们也去这个大学的这个教师会的联合会去做一些沟通报告那反应其实也都还不错那这个当然也可能会有一些冲击那背后的冲击其实还是一个大学自主的一个问题那这个就是我们跟大专教师联会这是我们主力去跟他们做报告报告完之后大家都说乐观其成那未来教育部会协助我们来做这些的这个沟通那结论就是说中华民国国立大学第发展自主治理模式发展第一步就是成立自主治理委员会，确保学术独立、提升国际竞争力、增加课程性，符合社会期待。那这些是一些Q&A 那我就不再多说，各位可以从我们的网站上得到一些的资料这些就是可以到网站上去 download 去看这些资料这些只是参考的资料那我想就超过一些时间谢谢各位。谢谢杨所长为我们做了这么精辟的一个说明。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是自主治理示范方案的工作分享，是不是请各位贵宾移驾到台上就坐，跟我们一起分享这个大学自主治理的方案。董事长，各位老师们、同学们，我首先要跟大家介绍与会的贵宾。首先我们的教育部长官何卓辉师长。那我就从顺着这边，我就跟大家一起介绍我们的清华大学，也是台湾联合大学系统的副校长，刘荣生副校长。我们成功大学主任秘书陈定成主任秘书。刚刚主讲的是我们成功大学原来副院长现在是政治系主任杨元主任。时代的温小姐我们接下来介绍我们很熟悉的原来成功大学资深执行副校长，现在是清华大学资深执行副校长。我们接下来介绍台湾联合大学系统的副校长，是交通大学的副校长史我们也是台湾联合大学系统，也是我们阳明大学副校长
是我们陈正成副校长。哦，是你们啊。那我们教育部长官除了何市长以外，我们倪科长，我们习尊言。我想在座有很多贵宾呢，我就不一一的来尊称。那我们请我们大家发言之前呢，是不是我们先请几位各大学的代表性的副校长来给我们致辞？首先请洪副校长，刚刚提了很多次的副校长是首脑人物。何市长，那位长官，还有我各联合系统的副校长，成大的同事，大家好。今天我要讲大家下午，大家午安，大家好。现在学会了。这是我大概第6还是第7次到了金门，每次来都是心情非常激动。我总觉得金门，常常我美国的朋友问我，金门在什么地方？是不是在台湾？我说不在台湾。他说不在台湾在哪里？我说在中华民国。因为金门是有它特殊的这个地方，它也是最靠近中国大陆。一个中华民国的国土，在某种程度上，它是厦门大学大生活圈，但是它也是中华民国的一部分。更重要的，因为它有大量的侨胞，它也是南洋的一部分。所以在这个角度上，我常常感觉到金门就好像一个三角凳，下面3个角，一个是大陆，一个是台湾，一个是南洋。金门就是上面那块板，所以它也非常非常特殊。我从小长大的时候在新加坡长大，就周围就是金门会馆、厦门会馆、泉州会馆、同安会馆，我听到的就是这些名字，所以我对金门是一向是非常向往。来了台湾之后，尤其前面3年半在成功大学，而且成功大学是唯一。全世界6000万有闽南文化华人的这个以郑成功为名的大学，所以我就当时就很高兴的跟李校长就认识。今天金门大学在李校长跟各位同仁的努力之下，短短的13年之内，从最早的叫做什么金门高雄的应用科技大学金门分部变成今天的国立金门大学，我相信在台湾是一定是创举，这是大家非常值得骄傲的一个事情。那么同时呢，我们最近也参加了厦门大学90周年的这个庆祝的时候，我们已经看到厦门大学就对金门的这个重视，他们也知道这个金门非常的发展向来。今天要讨论这个自治从成功大学、金门这2个单位，这2个单位是非常不一样的学校，一个是非常大，一个是可以说是非常小。那么，但是呢，它有它自己的文化，但是在某种程度上，大家都是希望能够把这2个大学办得更好。这个源头问题，我像今天这几位都谈到的，而且把这些困难都提出来了。就是怎么样大学自治，为什么要大学自治？那么自治之后有什么好处，也有什么困难，都讲得很清楚。所以我希望今天能够听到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在这方面，比如说我们跟成大同学谈的时候，他们也非常激烈的跟我们讨论这个问题，尤其是学费的问题的事情。所以我希望今天能够在这里听到各位的高见，我相信这个会对金门大学，甚至对成功大学，或者对我们台湾联合系统大学都会有很大的帮助。谢谢。好，我们接下来请刘副校长。这个李校长，还有何市长，还有这个联合大学各位同仁，
还有我们成大的各位主讲，还有各位这个金门大学的老师同学，大家好，有同学吗？还有同学有没有？有同学啊，大家好。这个我首先感谢这个校长的邀请啊，来到这个金门。其实我个人这个1969年出国以后，1998年回来台湾，这是第一次踏上金门的这个宝岛啊，所以其实心里蛮激动的啊。小时候常常听说金门，但是一出国30多年，只是再度回来，金门是非常的可爱，这么的漂亮的，这么好的空气，这么好的人等等啊，所以其实蛮感谢，也感谢这个洪副校长。说推荐应该来参加这个会议，这个分享不敢我们其实联合大学系统也刚刚是受到教育部的一些这个宣导，说大学要走自主化。那我想对这个自主的观念，我想是绝对是对的啊，因为从今天的讨论大家都看到，但是呢，第一个走是困难的，所以在这边我特别要这个恭贺。也是很钦佩这个李校长愿意做台湾的第一个。我想做第一件事情都是需要勇气，需要远见，需要智慧。所以我认为金门大学是在整个这现在跟未来的发展都是一种非常关键的，不论是从天时地利人上面讲非常关键。所以我今天其实跟其他几个副校长台联大副校长，台联大包括清华、交大、阳明、中央4个学校，其实我们也非常关心这件事情，也是希望能够借此机会，像我们成大的这些这个先进，像我们这个金门请大家不要在乎自己小，你们可以变成世界第一、台湾第一，你们只要有勇气。所以我们几个联合大学副校长其实纯粹。抱着这个学习的心态，我们也很佩服这个教育部一个长官，开始做都不容易，会有很多的阻碍。但我想一个理念，一个远景，是我们共同让我们来今天到金门这个大学来跟大家交流的一个最主要的原因。所以我恭祝，希望能这件事情做好做成功，我们会跟着向大家学习，一起来把这件事情做好。谢谢大家。好，谢谢刘校长。我们接下来请交通大学许校长。李校长何市长，还有我们联大的同仁成大的那个主秘跟主任还有教育部的官员，各位金门大学的老师同仁大家还有同学大家午安那我事实上31年前在这里当兵待了10个月那这个环境感觉非常熟悉我以前我中午跟大家分享在金门管那个氢气厂大家很难不太晓得说我们在这里电解水产生氢气跟氧气，然后放空飘气球。我那时候是在新战总队管这个我们空飘部队那这个我今天呢其实来学了很多就是说关于这个大学自主这个事情那其实我最近呢有很多的机会到厦门去主要的理由就是我们跟大陆的几个交大在厦门那边有一些合作就是想要有一些合作在厦门那边，所以我常常就去了好几次看过大陆的学校其实好像他们那边虽然是共产制度但是他们大学老师很自由，然后也觉得有很多的机会那我就想到这个金门大学在这里其实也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一个机会就是你们站在一个非常有利的这个战略的地位，因为我们也蛮羡慕你们就是说例如说最近教育部开放这个招录生，我们学校只分到7个名额，
因为我们要很多，希望能够找到好的研究生，可是全校只有7个，那等于凤毛麟角啊。那金门大学可以先行先试的话，那基本上有比较多的机会啊。那台联大系统呢，也是在教育部的这个支持之下，我们希望以这个系统可能又更单纯一点，因为系统来做大学自主就又没有牵涉到原来的原来4个大学的的那一部分的话当然就可能单纯一点，但是我相信在这个是一个对的方向那我们当然是全力来支持这一件事情也听听大家的意见互相学习，谢谢。李校长、何师长、各位同仁，金门大学的师生，还有大家好，我是叫陈正成，是阳明大学。那我也是来学习的，因为我们希望说大学系统能够自己做自主治理。那所以我们是来学习，那我们也是希望说能够赶上金门大学的脚步，能够共同来推动。那所以我今天学了很多，所以谢谢大家。那事实上我这个已经是第20几次来金门，我是1973年跟1978年之间每3个月来一次做血丝虫防治，所以已经是很久的这个所以我这应该不知道第几次我也算不完，反正我是每3个月来一次，那时候来做老母鸡来，然后一来就印象最深的，经常然后就回不去所以希望今天能够回得去，开玩笑。所以我是谢谢大家。我们接下来请成功大学代表陈主秘书。何师长，李校长，还有我们这边的刘副校长、许副校长、陈副校长，还有那个战友，我们的战友的话就红木呢，我们一起在做。我们的倪科长，然后我们徐专员就是为了这个自主方案呢，我们的话一起的话被这个面对很多的那个挑战。那我自己呢，以前是跟这个得罪过何师长的，因为呢，他那时候在推法人化的时候呢，我们是跟交大的几个教授的教师会，我们有时候成大教师会会长。我们的话是串联呢，去立法院呢游说立委呢，把整个那个行政法人那个法人化的专章拿掉了。那所以我在成大呢，人家是讲你陈建成以前说法人化，怎么现在搞法人化？那我就跟他讲说，我们现在不是搞法人化，我们现在的话是自主化。自主化跟法人化差在哪里呢？法人化是身份，就是说教资员未来新进的教资员身份就没有那个月退那个制度了，然后。那个自主化的话没有修法，所以这个方法那个制度是一样的。那为什么要做呢？事实上呢，我们现在最有资格讲这个话的，就是我们成大，因为我们呢，起码的话，我们有3个案子呢上了全国那个报纸呢，然后呢，这个老师呢被起诉了，上那个我们教育部呢还因为这样把我们17扣掉1亿了。所以我们大家都心有戚戚焉，的确各位在座的，如果你想想看，我们的会计制度、人事制度有些部分的话是绑得比较紧。那你要有竞争力，你要谈事情，事实上的话，我们合理使用，可是我们如果要合理使用去做一些事情的时候，你可能发现，这个不行，这个不行，然后你拐弯抹角。那拐弯抹角，如果没有学生检举你们跟学生关系好，那就没事。像我们学校呢，跟几个老师跟学生关系不是很好的时候，被检举了，然后就有事了。所以这个情况之下呢，我们希望呢，我们的制度呢变得有效率、合理，然后大家的话不用担心被检举，因为做的都是合法的事情。那这个自主化呢，基本上呢，我们希望在整个运作方面是朝这个方向来做。所以呢，各位如果有什么注意有什么问题呢，我们欢迎呢大家提出来这个讨论，然后就不同的观点呢去沟通，也许这样的沟通之后，大家心中的疑虑可以消除掉，然后呢，也许会想出更好的方法，在目前提出的法案里面不见得那么周围的设计的更好。那这样的话，让金门大学呢，大家虽然小，
但是小的话很有力量很强，这时候的话就是小而美的。所以我祝福金门大学能够成功，谢谢。我们非常感谢我们有4所老大哥算是台湾的大学是领导地位的大学今天他们非常谦虚对于自主治理实际上他们在这方面的经验非常丰富。那我想我们等一下的时间是形成我们的节目表是有写的，是3点之前我们有一个段落3点到3点20有个点心时间然后我们3点20以后又有一个综合座谈。那现在到3点之间有半个小时的时间我们是接受大家这个来提问。那我想我们现在非常难得，我们教育部的长官在政策上有哪些同仁的疑虑可以利用这个时间来当面来请示教育部长官何司长倪科长，还有我们徐专员这是专门委员我们的这一部分可以当面可以，还有跟成大还有几所清大、交大、阳明，我们都可以向他们来请教现在开始提问，请。校长，那何司长，那各位长官、各位同仁，大家好。那我是资工系的老师陈东成那第一次发言OK， 那我想请问首先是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这个自主治理的示范方案呢，我们看到就是一开始就锁定在金大和成大那这个2个学校，我觉得如果读后这2个学校其实是有点奇怪的。那是不是应该教育部应该是说，我们开放全国各个大学都可以来要求示范，但是教育部只给几个员额？那这样子的话，反而会让大家觉得说，那我如果不挤进前几名的话，我就没机会反而不会造成相反的一个情况。现在好像是金大和成大呢，一定要去自主治理，然后呢，这时候就有一个抗拒心态就自然会产生那大家被逼着去自主治理的结果，反而变成一件坏事。但是如果让大家主动来提说我要自主治理，这样就变成一件好事。OK， 那这是一个建议那第2个问题是，我想请问在座的我们各个大学非常前面大学的副校长们既然自主治理是这么好的一件事情，那为什么交大、清大不做呢 ？OK， 那这是我的问题，谢谢。谢谢您的问题好问题真的是好问题。基本上我们这个是用示范的示范，所以呢，刚开始这个起源其实也有这个刚刚杨主任已经提到的成大他们也很有心。其实教育部是先碰到挫折办那个法人化，我们刚刚这个主秘也讲是碰到一些挫折所以沉积下来法人化就这样沉积下来，那进度也一直没有这个再往前，因为台大是这个龙头老大，他不吭声的话我们要再往前迈进一步太难了也刚好这个我们成大就有这个有心了原来我们也在5年500亿推动这个方案的时候，推动这个计划的时候是附带条件，但是这个附带条件也让大学反弹也透过这个立法院叫我们要把这个附带条件拿掉。可是成大很有心，他也看到了这个我们目前整个的体制上所谓的
大学自治的部分呢，并没有完全即使在简报的时候也谈到了学术自主但是在整个经营管理的部分，大学的自治程度是不够的，还是有蛮多的管制好，透过这个成大的这个，它的等于是一个内部的一个检讨和这个一些研究，然后往这个方向走的时候，刚好我们李校长也是从成大出来也有这个机缘能够来参与，也刚好是成大本身自主在做这个提出研究我们和我们部里面的政策是一拍即合的所以我们才会来这个委托成大进行这个研究这个是等于是一个那个行动研究是一个行动研究。那既然有这个研究，我们就由这个成大，它是一个大规模的学校，那这个金大是一个小规模的学校那由这个来试点我想是一个很好。为什么不做开放申请？因为基本上其他的也都不清楚有这个讯息最清楚的就是成大和金大，其他的台联大是我们这些研究出来之后，有一些初步成果，去那边做了报告，他们才知道。当然，我们政策上也希望说，联合系统的部分是不是也可以考量？所以呢，我们也建议这台联大系统来了解但是第二个部分，我们要推动这个示范方案，其实呢有很重要的前提教育部不会要大学硬干还是要大学本身经过校务会议通过之后，我们才会让学校来示范大学本身没有共识，也推不出去所以我们还是这个整个的程序上，还是希望说，大学本身应该和学校校内的老师有很好的沟通，有很好的这个互动能够很清楚的了解这个方案的精神之后，觉得这个方案对学校的未来发展是有益的愿意来示范，我们部里才会让学校进行后续的示范我想这个为什么我们这个成大要这么积极的这个和各个学院沟通他也说了，首尔大学是办了70几场我们这个成大才40场所以还有30场要沟通当然我们金门大学运气很好因为成大把最好的这个经验，把它精华，经由我们校长的参与，把这些又把它做了很好的整理，来跟学校沟通，我们老师沟通，我们老师也都了解到这个方案。我想呢，最后是不是能够试行，其实还有一些关卡因为教育部还必须要和这个主计处、和人事行政局、和这个审计部、和立法院要沟通，因为立法院那一关也很难过。立法院那一关是牵涉到我们的预算，预算里头原来是本来校务基金和这个政府预算是分 A、B 版的2版，但是立法院一直要把它还是回归到1个版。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是必须要和在立法院在做协调沟通的当然分头进行，教育部有教育部的工作，我们学校也有学校要做的工作我想这个都是必须要各自努力我就这样回答，不知道您是不是还有疑问谢谢。师长很明确的来跟他回答等一下如果我们请冯副校长。陈教授，你问的这个问题其实我相信陈进成跟杨永年我们都听过很多次都不只是
不只是这个为什么经文要做，人家也问我们为什么成大要做，所以同样的问题，我给你一点点的这个历史，可能让你会比较了解。今天所听到的是经过2-3年非常非常艰苦的这个大家的合作讨论，才慢慢使得他今天好像讲起来已经比较顺利，这不是容易的事情。我第一次听到，我是美国回来的时候，在2007年的秋天，7月的时候，我们成大有一次所有的主管在一个地方开会的时候，我第一次听到有一位副校长讲法人化这3个字。我后来想，这3个字对我来说，我从来没听过，而且我要翻成英文的话，没有意义的。这个不晓得是什么东西，而且给我看那个 PowerPoint 里面是好像意大利面的这种 model， 就是每一个盒子到每一个你家的盒子。所以而且他说，就说我们教育部很可能就要我们赶快做啊。我心里面想，我非常慌。我觉得我们这样做的话，成大要完了。所以我就跟校长说，我们必须要去了解一下什么叫做自主，什么叫做法人化。后来从英文的3个字，我才想到是 autonomy, governance, accountability 这3个字，把它放在一起，才有它的意义。那么慢慢，请了刚才也听到杨主任讲的，这些都是非常困难的过程。我们跟这些老师讨论，对你的这些问题，你是今天最客气的，有非常不客气的问题。所以我想这个你说为什么清华，为什么交大，为什么阳明或者中央现在不再做这个事情？这个也不是1-2天的事情，这个要改变一个 system， 你要首先，美国里面有一句话，假如厕所，就英文叫做 "If the toilet works, don't fix it"， 就是说厕所在运行的话，你不需要去修理它。所以你要 make sure 它里面源头有问题。所以我们慢慢看到源头有问题的时候，才希望在源头有做一些改变。整个自主就是从那个角度去想这个问题。我相信任何的这些老师从这个角度去想的话，你慢慢就会想得出现在的问题在哪里，真正怎么去解决它，而不是用片面的办法来解决它，是必须要是非常艰难，而且深刻，而且小心的去想这个问题，才能够解决。谢谢。好，那为什么清大跟交大那个现在不马上来试办呢？我们洪副校长他是清大，那还有一位清大的副校长，跟副校长。好，谢谢啊。刚刚问这个清大，其实今天交大跟清大副校长都在做，就表示我们是有意朝这个方向去做。好，所以今天联合系统，不晓得各位老师对联合系统是不是清楚？就是有4个学校，其中包括交大、跟阳明、跟清大、跟这个中央4个学校成立一个联合大学系统，这已经行之有年。而且我们彼此之间其实有蛮多的这个合作的这个在进行中，所以也有某些程度的谋合的程度也蛮好。所以我想呢，刚刚何市长已经讲得很清楚，就是金门是一个例子，清大是一个例子，成大是一个例子。那另外一个可能的这个自治的模式，就是透过大学系统。那我想这个好像教育部手法里面有强调这一点。那的确，成大现在也有所谓的 T4， 还有其他的。主要因为就是台湾现在国立大学有40多所，如果40多所都成立40多个这个所谓的委员会，可能是太多。所
所以一个方法就是透过所谓的这个联合大学的系统来达到这个目的。所以我想，如果我们朝这个方向，也是一个可能是另外一个模式。那回到谈到刚刚，我记得这个杨主任在他的 slide 里面讲了一句很重要，就是组织再造。我想这是一个 key， 组织再造。那刚刚这个冯副，by the way， 冯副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是成大当副校长。今年起呢，我们很荣幸，冯副现在跑到清大当清大的副校长，所以我们理论上我们会走很多路，以前他犯过的在成大做的犯过的错误，跟这个失败的经验，所以我们真的是我在这边是非常感谢这个冯副今年这个来到这个清大来当我们的副校长，非常。其实今天我们3位这个联合大学系统来参加这个会议呢，我也要说是冯副处长的。他说有这个会一定要来学，所以把这个消息一传到我们这个联合大学系统副校长，我们都踊跃跑来这个京大来刚刚谈到这个组织再造，我个人在国外这个奇异公司工作大概20多年。那如果各位了解，这个奇异公司是一个在美国企业界是组织改造大概是一个领先的公司。组织再造当一个最大的观念，就要各位同仁，我们都是 stakeholder， 各位老师，这个事情不是教育部的事情，这个事情也不是李校长的事情，这个负责也不是我们在做，这个事情是 everybody， 你们 you are the stakeholder， 你们一定要有个共识，或者应该讲我们要有个共识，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为什么要组织改造？说法好像他们的教育还不错，还有大学讲，但是我想看未来。我们今年清大是100年校庆，所以大概3个礼拜前，我们办了一个亚洲大学校长的会议，其中首尔大学的一位副校长来报告。首尔大学他们韩国一个命令，就是去年就是大家如果注意，韩国在2009年12月通过一个法令，就相当于我们的立法院通过，就是说首尔大学你们就在明年的4月法人化，大概1年半的时间，有一个命令就你们去做。那首尔为什么做？很简单，就是刚刚好像在那个杨主任的 slide 也报告过，首尔现在是韩国第一，在韩国是称霸，但是呢，他们不满足，他们要在世界称霸。所以刚刚杨主任的slide里面就讲了一个，就是首尔法人化以后，将来是世界舞台上的一个老。所以同样的，我想回到我们这个台湾，就是假定我们台湾要有世界竞争的话，那不可能天天还受这个教育部的，讲不好听就是签字，外行人管内行人，这我也是扣一个，我不能讲他的名字，但是因为这个，因为我觉得金门大学烧话给我的感受，我很 trust 你们真是好人呢，所以我就把教育部是外行人管内行人，你想怎么可能？他管到便当多少钱？对不对？那还有什么这个就是很死，所以的确我想走这个自主化，让大学让各位教授跟教育部跟一些我们合作，让我们有足够发挥的空间。我想这是一条必须走的路。那金门大学自己做是一个模式，成大自己做可能也是一个模式，台湾联合大学系统做也是一个模式。我们只要把这个事情做好，有很多的路可以达得成，但是最终是自己，我们自己对自己来负责，我们不要教育部这些外行来带我们的内容，大概是这样。好，谢谢。我补充一句话，教育部也不想管，但是全国的民众立法院、监察院要我们去管，所以我们很急啊。我们希望每一个大学自己赶快长大，长大了自己有一个内控机制了，教育部就不管了。我们不管你们，我们多轻松啊，对不对？
所以刚刚问题我们一直被注意这个问题啊。那我们在成大前几天，我们在黄校长，就是以前的这个刚讲的黄副校长，他就想说一个回答是这样：台大不做，那是台大的事情。我们成大的话就是比他们强，我们要做的比他们好，就是这样。所以的话，台大是不是做，那是他这样，但是这是一个讲法。我从实务面来讲啊。所有大水为什么要做？所有大水他们现在的运作方式是我们还没实施校务基金之前，公务预算，你今年钱没用完，你就要缴回去，除了一些延续性要马上给发薪水之外，全部缴回去，所以没有效率。所以他现在一步的话就走到法的话去，他们的钱外面拿的钱可以不受政府的管控，任何政府机构，不管韩国或者我们中华民国或者美国。政府机构对你使用餐会、使用做什么事情，都非常死的一个制度在那边。这个死的制度的话，对政府那个系统也许有用，可是对那个商业系统或者是学校来讲，你要有足够的弹性，运作的话才会有效率，否则的话没有效率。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在这个自主方案的话，主要推了。那这个事情呢，是让我最担心的不是学校校内能不能通过，你们如果好好想一想的话，你会拜托学校校长去通过它。现在最担心的是审计部够不够，审计部不够，其他都没谈，这个基本上是这样。那审计部你要给他够的时候，你要讲你凭什么要够？我给你钱的话，我不好好管你，你凭什么管你自己？你管得好吗？你如果没有一套制度出来，而这制度有合理性，会控制得好。这时候的话，他才会给。我说我们必须要让大家的话，技术管理怎么去建立这个制度，否则的话你也过不了。那我们现在给了我们的钱，我这边怎么花？左手袋、右口袋的钱的话，全部这个口袋全部用这个口袋用这，那我不然都是我身上的钱，为什么不能够那个活用呢？那这个的话就是不同的那个制度造成。所以现在那个自主方案主要是这样。那为什么不全部的学校？我告诉你，我自己是从来的话就在成大20几年，我也学过立委，学过国代，我知道教授呢是最忙的，讲得好听一点的话是很清高的，讲得不好听的话就是这个讲起来会很难听的。不过大家我们张教授自己要有勇气，教授是最自私的一群。跟自己的利害无关的话，根本不会去做。除了少顾问之外，我是少顾问的之外。这个开玩笑，不过这也是实情。我在我们成大也是这样，大家教授真的很忙，因为你要教学、研究，然后服务，真的很忙。那很忙的情况之下，外面跟你无关的事情，你自己的事情能管好就好，没有空去管其他事情。除了他们是这种社科院的这些人，专门说搞这些的人之外，像炼化工的根本无关。这些东西大部分大家不会去管，大家不去管的时候，根本不会去想，不会去想呢，你只会抱怨我这个东西被会计师推荐了，这个东西不给有用了，这边叫我来这边生气。可是你会整个制度全面性去疏导，怎么去推动，很困难的。那这个时候呢，大家的话抱怨了几十年，那就算了，那就是这样子。就像我们要去挡那个何署长的时候，那个案子的时候，我们也是全国跑到处跑去办说明会、公听会都跑然后我们叫教授一起去没几个去所以现在有些人的话，我们承担说，你以前怎么样，现在怎么样，我就骂他一顿说，当年我再去挡那些，你一句话都不讲，你出面不出面，搞也不搞清楚，那你在搞什么？然后就说我们现在你也搞清楚了，再来讲我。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些东西的话，就是说我们的话真的是要去做一个制度的改变，需要去花时间去搞清楚，那这个怎么做会比较好？事实上是可以去沟通，但是有时候的话，大家会想说，最不要动，反正现在过得好好，不要动。台大的话，就是因为他钱都资源都管他了，所以就无所谓。成大没有那么多，我们想要超过他，所以呢我们要努力一点。所以成大有一批人想要努力一点。那文护呢，他是很有心，对，听到了这个法人化呢，法人化之后，那时候刚刚何处长讲，我们那时候提到5年500亿，我们成大的话是通过含泪通过，你知道吗？含泪通过，那个稿的话是我们写了一些条件，就记者帮我们加成含泪通过了。那
那事实上的话是，我们是对这个整个制度来讲的话，我们是觉得运作上是很困难。那高教书70几十个人管100多个学校，他也哪有时间去管那么多？所以这个情况之下，你学校要怎么做、怎么弄会比较好？事实上的话，大家各校要去负起这个责任，去想我要怎么用怎么好，然后这边的话你才能做好。否则的话，常常一个文下来，我们就气得要死，那又怎么样呢？因为他很不清楚，你讲同学哦，原来是这样，好可以的话，你们都是 N 花掉，就这些情形。所以自主方案的话，基本上的话是让我们有限的资源做比较有效率的运作，大概基本上是这样。所以呢，我讲话比较麻辣，下来都很麻辣，所以这个得罪之处呢，请多包涵。学陈主秘是以前教师会的会长啊，他是连任多次，他现在是资深的会长，所以现在的会长都要听他指挥。我想这个我想啊，这个发电厂啊，如果要把电放到各家庭啊，大家要经过变电所，而变电所为了这个家庭的安全呢，所以通常啊要选择比较安全的指数。为什么让教育部管不好？教育部管也很好，但教育部要管170所大学，所以他要一体适用，所以通一体适用要找最低标准，才有办法大家都通。如果你找一个台大，然后这个标准来用到一个大象，来用到一个小老鼠，那这个他一定这小老鼠一定找死，因为一定的，所以一定要找那个比较小的标准，那么大的不会死。但是大的是不会死，没有效力，可能会受到影响。这个是我从这个角度来解释的。这个一体适用啊，要找平均值，就要找低的标准的平均值。那我们现在如果说量身定做，那就必须要你是几伏特，那就定几伏特，那不要说为了迁就某些体质弱的、体型小的、规模小的。但是因为教育部要一个表格，一个表格是方程式设计好，这个表格给各学校，你们填来，那我就照表格来照表操课。那这个是公务人员，也是行政机关，所以我们刚刚提到说要学术机关变成行政机关了，那就是规格化。这个我想我不琢磨太多，因为我这样子比喻啊，可能大家也比较容易理解。那刚刚清华大学已经表明了，这个我们现在请交通大学。其实刚才那个刘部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哈，并不是说交大不做，而是说交大3个礼拜前我们才听到这个讯息，然后学校也还没有任何人听到这个讯息，所以等于说我们是比较接下来可能台联大还是会做啊，就是大家4个学校怎么样一起来做啊，所以那只是说启动的比较慢，我想大概是这样。阳明大学也是一样，就是我们4个学校大概跟着大学系统都是行动一致的，我们经过这么多年，所以大家决定要做，我们都会一起做。所以会台湾联合大学系统先做，那如果做得很好，可能会推到那个阳明大学里面去。那事实上，我们对尤其台湾联合大学系统，这是一个新的东西，那以前从来没有，台湾没有，所以在推的时候，事实上就是跟现在推那个自主治理一样，事实上是非常辛苦。我们光是idea 成型到真正能够成立，花了7年的时间。为什么？因为教育部就告诉我们说，我们大学法里面没有大学系统这4个字，所以就不能够成立大学系统。所以教育部也说大学系统非常好啊，你们赶快去做。但是实质上我们做不来，因为我们没有这个，所以要等教育立法院把大学系统放进去，大学法第6条，然后大学系统才真正成立。然后大学系统成立以后，糟糕了，不晓得什么是大学系统。要有管理办法那要有管理办法，那教育部也没有管理办法，所以就把我们那时候运作的办法来当做教育部的管理办法，反过来管我们。
那这一下就又惨了，为什么？因为我们那时候大概是刚成立的时候，自己列了一些简单可以运作的办法。结果现在教育部我们很多事情要做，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要共同招收学生，共同授予学位。教育部又说你们大学管理办法里面没有，我们教育部大学管理办法没有这个办法，所以我们不能做。所以这中间就是变成，如果说是行政机关哦，确实是非常困难来做这些事情。所以如果能够大学自主治理，我想我们是大学系统是非常希望确实能够更进一步。那我们是很高兴。教育部的长官都非常支持这方面，但是教育部也是无可奈何。为什么？因为他们受立法院的管制，受审计部的管制，所以他们不能够不依法行事。那有一些法，我们刚刚讲的最明显的就是大学管理系统，大学系统的管理运作办法，就是本来就是我们大概7年前的一个简单的办法，现在变成教育部的行动纲领，然后来说你们不能做这个，不能做那个。那我说我们那是7年前的，我们现在要往前走啊，走不通的。所以就变成行政机关就有这个问题，所以我们才会说，痛定思痛，应该是教育部一提几个月前，教育部几天前，不是让不到几个月，教育部一提出来，我们就觉得说这是非常好的，可能是大学系统将来应该走的路，所以我们才会说，一来就大家都一起来。好，谢谢。这个系统大学啊，如果要经过修法。刚刚许校长提到也有很多阻力。如果是进入了不修法的前提之下，做行政的功能啊，来调整，可能是一个比较便捷的路。假如说自主治理加上系统大学系统，说不定这两个可以有些地方的结合。那我也很高兴，洪副校长。刚刚还要补充，就是说，洪副校长他跟我讲啊，他说金门大学如果有机会也能够来跟台湾联合大学系统能够某些地方的合作我想我们我首先表态我非常乐意我们会把这个意见提到我们校务会议来讨论。我们校务会议如果支持的话，那我会再讨前锋。另外也希望这4个大学如果接纳我们现在是不是休息20分钟？那我们外面有一些茶点谢谢大家。